老罗跟妻子结婚半年，正值浓情蜜意，准备抱个孩子，可就在睡觉的时候，妻子一声尖叫，喊了别人的名字，这下尴尬了。老罗问他刚刚是啥，妻子说啥也没有，你听错了。老罗当然不可能信，然后夫妻俩就闹掰了。三周过去，老罗被妻子扫地出门，还附赠一条喜讯，他怀孕了。为什么说是喜讯呢？因为老罗前脚离开房子，后脚那个被喊名字的幸运儿就搬了进去，他沦落到无家可归，妻子却跟新欢你侬我侬，甚至在身上纹了对方的名字。更扯的是，妻子生产那天，孩子的出生证明还是那个幸运儿签的。眼看两人打得火热，老罗一度认为妻子要跟自己离婚，可不知道为什么两人突然分手了。然后某天深夜，老罗收到了妻子的电话，问他能不能带点尿不湿回来。实不相瞒，那一瞬间老罗欣喜若狂，选择了原谅，他大包小裹跑回家，准备重拾父亲的身份。而妻子也一改往日的态度，刚见面就承认了错误，说自己不该跟他置气，闹了几个月别扭，害得女儿这么久还没见过亲爹。老罗一听是半喜半懵，你都叫了别的男人名字，还说孩子是我的，这种可能性不是没有，但微乎其微啊。于是两人就上了节目，准备掰扯掰扯。主持人把妻子请到台前，他刚刚坐下就再次重申，那天晚上绝对是老罗听错了，自己从来没有做过对不起他的事情。但这次主持人提出了疑问，说你要是没做过，为什么还要跟别人在一起呢？还让那个人签了孩子的出生证明。 I got with the guy was to hurt him, to hurt him bad.主持人沉默了，全场沸腾了，他接过信封准备开讲。 You are the father。不仅如此，节目组还慷慨解囊，赠送了一份测谎套餐。 Did you call Robert another man's name while you were sleeping together? You said no. You're telling the truth. Whoa! Who is that? Truth! Great. Have you had sexual contact of any kind with any other man? You said no. And the lie detector test determined...You are telling the truth. Now what? Now what? All for nothing. 女人跟男友相识半年，她23，对方46，虽然差了快两轮，可生活起来没有障碍。在多方努力下，很快就喜得贵子。本以为生米煮成熟饭，两人也该安定下来了。但自打孩子出生，男友就开始耍赖，说不是他的种。女人当时就懵了，这都46的人了，怎么还活得这么不成熟呢？你开车的时候既没系安全带，自己没数吗？现在出车祸知道后悔了，而且看看这对比照，儿子跟爹一个样啊。对于女人这种说法，男友在后台显得很是慌张，但他一口咬死，孩子绝对不可能是自己的，他上过一回当，那孩子特别像自己，可结果一出来，他居然不是亲生父亲。有了前车之鉴，这次说什么也不会再上当了。男友就觉得他是骗钱来了，双方各执一词，也分不出个对错。主持人就把男友请到了台前，刚一上来就问了个广大群众都好奇的问题，你们俩差了那么多岁是怎么认识的？男友说他们是在派对上认识的，当时群魔乱舞，场面比较混乱，打上几层马赛克也未必能播，两人就这么合上拍了。主持人沉默一下又问道，那你当初没跟人家说过不想要孩子这个事吗？ Well, 主持人这波抢问可能给男友问得有点懵，他一瞬间换了副说辞，把责任推到了女人头上。男友说他有了孩子还天天喝得烂醉，我让他去做亲子鉴定，他就找理由敷衍，而且算算日期也对不上，这放到谁身上能信啊？男友是边说边舞，手脚错乱，就差把我很慌三个字写在脸上了。见此情景，主持人也不问了，拿过信封直接开讲。 You are the father. We had sex over 500 times. We had sex in the car, the woods,And in the mud pit. We were having so much sex that we were trying to make a baby. I gave her his blessing, now she's pushing me away? Hell no!绿帽秀开张30年，都是不想认娃的，可是头一遭碰到追着屁股要当爹的。究其原因，大概可以归功于男人对自己命中率的极大自信。他说跟女友在一起那会儿，几乎每时每刻每分每秒都在进行双人运动，虽然现在分手了，但孩子的来源总没跑吧。他今天上节目就是想把孩子给认回去。主持人一听都懵了，这么积极的好男人可绝无仅有啊。但再一问女方，得到了完全不同的回答。女人说他们俩在一起顶多一个月，根本没那么夸张。男人之所以这么信誓旦旦觉得孩子是他的，这中间还有自己姐姐在不停搅和。镜头给到后台，一看东位和长相，亲姐姐没错了。这两人一见面就开始表演废话文学，先是一波激情互喷，然后做连连看。姐姐说这眼睛跟男人长得一模一样，可妹妹就不承认，非说孩子他爹另有其人。那主持人就问了，你作为姐姐为什么这么积极参与妹妹的私生活啊？ All she's worried about
is getting somebody in her life. That's right. She plays men like a chess game, Mari. 得，男主角还没上场，这姐妹俩起了内讧，眼看有些许失控，主持人赶紧把男友叫上来，准备宣布结果。You are not.这叫什么？这叫事倍功半。虽然你量大，但你存活率低啊！辛辛苦苦耕耘三个月，最后还是为他人做了嫁衣。